妈的，哎，要我操！哎呀，哎呦呦，哎哎，我的腿，哎呀，哎呀，哎我的腿呀！顾客这还好没坏，咱们给他立了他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完了，完了，这怎么安一个大铁链子呀？哎，这是我的，没事，我的披萨一点事儿没有，摔坏也没事。主要顾客的水看一眼，好，没事，顾客的东西没坏就行。你好，这底下有点挤了，但是没漏。你摸一下这个杯子这儿，有没有事儿？没事，没事，没事。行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就是它不能平着放了，您得拿着。对不起啊，拜拜。看看呼噜那个水了，我的膝盖破了。没有那次疼，不疼不疼，一点都不疼。这他妈有一个大棍子，回去踢那个大棍子。看一下咱们的车，这么慢呀！哎，兄弟姐妹们，搂紧我受伤的腿。今天咱们理性消费，就带两瓶现喝，卖4.5一个，第二个2元，6.5给俩，苹果味的，酷。我现在是新手骑士小宅，兄弟姐妹们你们好，我现在开始在新手村打怪了。你好，取餐在哪取呀？咱们先去取这头，直接放门口。 OK， 顾客备注。咱家有没有骑手餐呀？骑手餐啊，我也忘了啊。你还不知道，那应该就是没有。你有见骑手来吃过吗？没见过。那就是没有。那个哪有？哪？就那个星光美食城有。他那里吃什么东西呀？还有那个华莱士啊，华莱士啊，还有那个喷射机，喷射机是一个，还有多的是，是不是得等会儿？那我现在先去别地儿了。行，先给你家点到店。哎呦，莫斯，拿一会儿转一个大圈，还带你坐下来，坐，好，走，一气呵成。他这是给骑手吃的吗？嗯，拿一个，谢谢。这也有座位。这商场这么做，走哪都有座位坐。你好，外卖，我到 F 栋，帮我放架子上吧，谢谢。哎，放在架子，告诉他是哪层。OK， 他是不是啐我脑袋上？刚才有一个人，他啐痰，真恶心他。你好，美团外卖，我到 B06的桌子这儿了。我算哪？滑动，咱们给他放在这边。外卖已送到，发个在线对话。好，咱们就走。这个单子顾客是有备注的，说放在门口。36元到手，兄弟姐妹们，我好感动哦！哼，太不容易了，路上有人啐痰啐我，好恶心的啐痰，他一走一过，呸，那个那个，就是啐我呢，好恶心哦，我不干净了，怎么大柜子也出不去呀、啊？这什么东西这么高？可以可以可以，刚刚好。这儿拍，哎，谁去了？好，再见吧您。来，咱们来这个闪送，滴滴滴滴滴滴滴，好不好做这个 PDR？ 我也想入手，人说是做10多个小时，屁股都不痛。看这个马甲，我觉得去年缩水，对，几率非常大。谁说我不穿工服？看着没，工服看着没？哼，这样跺脚。5986，好，拜拜。给他系一个漂亮的蝴蝶结，这样，单片的。谁说没穿工服？您好，闪送是这个抖音集团的一层吗？好了，可以了，拜拜。你看我身上有没有痰？有没有痰啊？那我有人催我痰，脑袋上有吗？帽子里怎么会有？有没有？那我有人催我一口痰，谢谢。行，谢谢。他开车的，那一走一过，呸一口，呸我。谢谢。这还带个桃，你那吃桃呢？他没听到我说话。还带个苹果。